水果专卖店贩售的腌渍乌梨被台北市卫生局检出防腐剂及多项甜味剂，还有另外一家黄金酸白菜检验出漂白剂、二氧化硫超标，连北市第二果菜批发市场摊贩的酸菜及酸菜叶都检验出苯甲酸及二氧化硫超标，卫生局已令贩售地点业者立即下架不合格商品。台北市卫生局针对腌制跟脱水蔬果，包括其实我们尝试的蜜饯，都在这一次专案范围进行抽验，然后总计抽验了40件产品，那检验的项目包括我们的防腐剂、漂白剂、着色剂跟甜味剂的部分，那其中有4件品质检验不合格，不合格率是10%，那有2件是标示不符规定。那其中不符合的部分，像腌制鸟梨的部分是防腐剂跟甜味剂的不合格，那黄金酸白菜是漂白剂、二氧化硫超标，那酸菜跟酸菜叶是苯甲酸跟二氧化硫超标的部分，那另外有1件烟熏干化的一个化验纸，还有就是泡菜是跟我们标示不符。那可以看得到这个抽验的时间是在11月，所以其实我们目前相关的产品不合格都已经先通知下架，那后续已经移行外县市调查，因为这几件产品都是外县市来源的哈。那当然针对这些添加物或者是不合格的部分的话，是依食安法第18条去排除哈，那依同法47条可以处新台币3到300万，那标示不符的部分的话，就是以食安法第22条哈，标示不完全哈，所以它是3到300万。那我们这一部分的话，事实上还是不建议大家这一类的产品哈，要腌制的或脱水或蜜饯类的，我们还是尽量是不要过量的一个使用。那当然在添加物的使用上，我们也是呼吁业者哦，其实添加物管理比较特别，它在包装上就会写出这个添加物的适用的范围跟限量标准，好，所以他们在使用之前直接看食品添加物的包装标示，就可以去确认它可以怎么样的去正确做使用，那也避免过量使用，而且有使用的话就要正确落实完整标示在我们的一个食品标示之内，那方便我们民众来做选购跟辨别。另外，卫生局也针对市售肉加工品进行动物性成分鉴别，其中3件产品标示不符规定，呼吁食品业者秉持职业道德良知，注重产品加工卫生管理，若食材有添加动物性质成分时，应清楚标示。那台北市卫生局针对肉加工品进行动物成分鉴别，那简单的说呢，举例我如果是一个牛肉丸，它在食品成分只有写牛肉，没有写其他成分的话，我理当不应该在牛肉丸里面验出猪或鸡或其他动物性的一个成分。那当然如果有验出来的话，我们就会去追踪这个多出来的动物性成分是因为它有添加没有标示，或者是在制程里面有交互的一个重叠的一个状况所导致的。那这一次的话，诚如主秘所说，我们总共抽验了30件产品，有3件是标示不符合。那这30件包括12件的牛肉产品、9件的鸡肉、7件的猪肉，还有就是1件的羊肉跟1件的鱼肉加工品。那29件的部分主要成分都相符，那有1件鸡肉它是没有完整中文标示，那有件牛肉产品它只有标示牛，但是它有检出鸡的成分哈。那其实这是外县市的产品，所以我们去厘清是不是有添加其他，有可能是一些调味剂啊，或者是其他的状况。好，那1件羊肉是没有中文标示的部分，这部分的话都可以违反食安法第22条，好，处新台币3到300万的一个罚款。那针对羊肉产品，当是我们台北市的业者，这个台北市已经完成相关的处分，跟要求他限期在标示进行改善之后呢，它可以重新上架贩售。那其实食品标示它是一个消费者选购非常重要的一个参考依据哦。那除了品名、内容物、净重跟添加物，那当然还有负责厂商。那像肉品的部分，牛猪我们都有要求它要做原产地国的一个标示。那当然最常看的，我相信大家最常看的一定是有效日期哈、哦。有些人会参考营养标示。那在我们中央法规里面，其实有一些特定产品会额外发批要求其他的标示，好像基因改造食品，好是不是有基因改造成分，或者是大家很在乎的过敏的标示，好这个其实在
近几年来，其实我们的食品标示规范会越来越多，越来越完全哈。那当然，我们也呼吁我们食品业者要注重加工的一个流程哈。在整个加工的一个成品，应该是尽可能的去符合它的一个标示的内容，避免没有完整揭露的一个方式，影响到我们消费者的权益。好，以上。民众如有食品安全卫生问题或消费疑义，可电洽台北市民当家热线1999。卫生局每次的稽查结果也都有放在网站上，欢迎民众查询参考。记者温俊台北报道。